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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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师释迦牟尼佛。无上甚深微妙法，无上甚深微妙法，百千万劫难遭遇。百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受持，我今见闻得受持，愿解如来真实义。愿解如来真实义。各位法师菩萨，大家好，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好，我们看到《法华经》第14品安乐行品。那这一品呢，基本上谈了很多关于菩萨修行的一些重要的观念，还有他行事的方法。尤其我们现在面临的种种佛法修行的观念，尤其我们现在多元化的时代，资讯媒体这么样的发展，那我们在这样的一个时下的修行人，我们如何去面对我们自己的修行？我们如何去更深一层的深入佛法的体验？这都是菩萨道修行所应该要明白的。前几天也跟我们几位同参道友给了一些看法，那今天也借这个机会跟各位分享一下大乘菩萨修行。要成为一个大乘菩萨的修行，一个你首先要有自我的期许，自我的期许，你期许你自己，也就是你那个愿力。我期许我自己用1年的时间、2年的时间，乃至3年的时间，我要深入大乘佛法的教理。那大乘佛法的教理又这么的深广，你从哪一门入手？就像我们这部《法华经》啊，我们的引领小组啊、崔英啊，蛮发现啊，他们这个引领小组他们最近在做一些光碟的烧录，从102年。讲到今年104年还没讲完哦。假如这段时间，我们现在只是利用着我们假日期间哦，1个礼拜哦，顶多2堂课吧，再扣掉休假，扣掉寒暑假，1个月啊，最多有8个小时。时间看起来好像很长，但是把它集中起来啊，时间其实并不多。那假如说我们这2年、3年的时间，我们是每天都8个小时，跟1个月8个小时在深入《法华经》，那味道会不会是一样的？不一样的。所以要自我期许，就是说好。我们不要杂修太多。我们一开始现在有跟各位谈了一些佛法的基础概念，有了。刚开始的时候，我们需要一些基础，我们从一些教理基础都慢慢的学习了。那学习一段时间，我现在的一个期许，就是那个期许是一个你有一个学习佛法的一个历练跟经验的。那我期许我能够在《法华经》也好，
或者在十住毗婆沙论，甚至中论，乃至于其实地论，或者大智度论，这当然谈的是论点。若是经典呢，我从《法华经》，我从《楞严经》，我从华严经，这能结经，或者呢，我们的愿力更可以在大般若经里面下功夫。一天用多，不要说8个小时，也许这比上班的工人员也就是类似这样的一个情况。因为每天都当成你是在上班的哈。举个例子，上班的那种时间，我一进办公室，我就是要把工作做好了。我一进法堂，我就是要深入经藏了。你用这样的一个期许的观念去自我要求，那个经论绝对会读通的。因为一开始有基础，所以自我的期许，每天对《法华经》也好，对《大般若经》也好，对《楞严经》、大乘的经典教理，那不容易的地方是说，每天都读同样的经论，你是否能够耐得住寂寞？当然，在相关的论点当中，我们会旁通，比如说《法华经》，我关于《法华经》里面相关的论点，你会做一个搜寻，做一个了解。你只要肯下功夫3年，必有所成，必有所成。以师父自己个人的一个经验来谈，我大概讲《法华经》的时间大概有10年了，几乎每一年都有讲《法华经》，几乎每一年同样都在讲《法华经》，同样在重复的在讲，我们都不厌烦。那我们听经者乃至我们这个读诵者，会不会厌烦？那真的要功夫。《法华经》里面提到大乘菩萨的修行，他一直强调我们是否能够读诵受持、供养礼拜，能如是者必为大乘菩萨修行。因为你的最基本的教理基础没有去把它吸收好的时候，很忙修瞎呢，你没有办法正见思维了，你更没有办法安住，你更没有办法发心为十方常住。常住有好几种，我们现在所住的道场，那就是道场的常住。我们身为一位修行者，我们身为一位法师，我们是十方常住。我们十方常住的是我们的佛性。我们是否能够将我们的清净的佛性呢，遍地开？这个概念、这个观念，我们必须把它打开、打通。十方常住。就这样的安乐行我们能够用一些很正见、很正念的一个学习观念，按部就班的，每天这样给他读诵了几次，每一品，我就从序品1到28品，慢慢的读，每一品的它的核心思想，你都会把它读通、读顺。首先把它读顺、读通，所以一个自我期许。或者你要念佛的，像有些比较好要念佛的，那你这3年功夫你怎么念佛？我每天念佛8个小时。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那你每天念佛8个小时，你没有教理基础，你那个佛念佛的功德、念佛的威德力，你怎么彰显出来？你只不过是平常时咧开讲听上话，这逐工咧念佛啦。可是你的心念没转，那个心念没有转，你不过只是从你的意念当中去发动你的理业但是你的意没有一个转环的重要的概念，就是我念佛的当下是为转念，就是要降伏，
要去调伏我们的起心动念，尤其要调伏我们的恶念。恶念若不调啊，我们连最基本的调伏恶念的功夫都没有，我们哪来的功夫去降服我们的烦恼罪障？降服不了啊！各位能不能了解那意思啊？写一下哦，这有机会要跟各位分享。好，假如的意思，假如啊，调伏恶念的功夫都没有，调伏恶念的功夫，就那恶念要起来的时候，你都不愿意把那个转那个恶念的功夫都提不起来，如何有功夫啊去降服我们的业障？都没有起现行作用的，我们都没有办法去跟它调整的意思。啊，我想法唔对，我必须要调整。连调整想法的力量你都无，你哪里有功夫去降服你的业障？我们常常说转念，我们的观念要具足。你调伏着恶念的功夫就提袂起来，哪里有真功夫去降服着咱的业障？业障现前，你任由业障摆布而已啊！你任由你的业障，任由你的身口意，任由我们的业障、罪障、报障、病障来折磨着我们这样的一个色身而已啊！如何有真功夫去降服它？所以我们必须从源头的那个恶念要起作用的当下就转掉了。我哪会使有这种想法？我的想法哪会这种恶念哪会早点走出来去啊调整过？因为咱必须要学习的常不轻菩萨，我看得见众生是菩萨，我不敢轻视的那个人。我们要学习佛的智慧，用佛眼看得见众生。虽然众生在事相上有种种的差别。事相上就是足现实的社会环境，众生就有这样一互咱感觉不如意的代志，互咱感觉不愉快的代志，互咱感觉足侪烦恼折磨的代志，这个属相差别性。在种种的事相差别相当中，那才是功夫啊，要下功夫的力道。可是整个的世间拢是这样一帆风顺，哪里有真功夫？不可能嘛！那我们的功夫如何能提起进来？就是因为事相种种的差别性，但是种种的差别性，我们叫做生灭性。在这个生灭相当中啊，得见不生不灭的智慧，那真功夫。从生灭相当中得见不生不灭，得生不生不灭之智啊！
不是离开了生灭相，离开了四相的差别性，另外有一个不生不灭的知，不是的，而是在一切四相的差别性当中，我的心调伏了。我能调伏起恶念的功夫，我自然有降伏业障的正功夫，得见不生不灭，此功夫为不生不灭之智，是这样来的。所以为什么菩萨能入一切处不起烦恼？菩萨能入一切处不起烦恼呢？凡夫就是，吃一刀按一刀啦。吃一道按一道，吃一道按一道，袂平静嘛，甲咱大环境共款嘛。过去住低调，住低厝，咱会较要紧；住低厝，住低调袂较要。过去天气遮热，会较要；即天气较热，咱就袂较要。是啥人互咱袂较要？不过是咱的起心动念，互咱起差别心。互咱去妄念，互咱去执着，就连跳开着即种的境界真艰苦。世间啥是我的？有对一项是我的？连我的肉体都无想是我，何况是我以外的所有一切，会是我的嘛？有可能吗？转念嘛？若无转念的真艰苦，哪里有大菩萨的智慧？不可能。菩萨之所有大智慧，就是连我的这个色身，拢我都奉献，拢是讲上主，世间了啥物我都奉献的，真刚，这才叫做菩萨安乐行。宝华经里面谈到的菩萨安乐行，就是在具体告诉着我们，用这样的一个思想理念，把菩萨的大悲心。奉献在十方道场，所以从事项上有差别，所以事项上的差别就是咱看到种种的事情，咱要安怎将咱的心念，用咱的智慧，有它的相续性的作用。智慧不是被切动，所以当我们的心如何的去关照，咱的心嘛，每日就是安那，要么相应生灭法，要么相应不生不灭法。咱若可是无把功夫把摕到转来，没有把那个真功夫提起来，我们不断相应的都是凡夫性。因为你全身上下充满拢是凡夫的习气，或者是你充满的是菩萨的习气。今日修行人在家出家拢同款，全身上下要菩萨的气息。莫讲迄话啦、行为动作啊、粗鲁啊，要比凡夫佫较不如。哪里我都脱胎换骨，哪里我都转凡升仙。你想脱胎换骨，想转凡成圣的机会都没有，为什么？因为你连起恶念的那个功夫都没办法调伏，哪里有真功夫可以降伏业障？智慧从此而生，智慧从此而生。我相信，只要我们肯下功夫，自我期许。再来就是我们要进入第二阶段，你要成为什么样的修行人？修行人有几两种，一种是机器人，修行上的机器人。什么叫修行上的机器人？按一个按钮按键，它就做一个动作，不过就只是像个机器一样。他没有办法去思，你要成为什么样的修行人？我们要成为一个，简单谈的就是上中下三品。
咱要成为上品人，咱就必须要上品人应该有上品人的包容甲智慧。咱袂使你讲，我的想法要有上品人的智慧，但是你所做的行为拢是下品人的动作，你怎么可能成为上品人？既然要成为上品人，上品的修行人，所以为什么净土法门会有3辈往生，会有上品、中品、下品？取决于哪里？取决于我们的心念。你要成为上品人，你就必须要上品人应有的包容、宽恕、慈悲，还有那个肯放下的真功夫。咱既然咱的内心，我相信大家拢希望自己是上品人啊，无人唔希望家己是下品人啊。不要紧啊，我做下品人嘛，不要紧啊，食六菜都无再讲咱上可能叫100块2上较钱。到这时阵，你如想不要紧，我做下品人得啊。安尼就无采讲，咱的电脑咧开，冷气咧吹，电拢咧加，加遐济年，加到尾啊，拢是要做下品人。阮圣妙师讲，安尼叫做见笑。我们谈的是说，我们不断的在熏修佛法，就是希望我们能够上品上升嘛，是不是这样？难道每天在熏修佛法，还是不要紧啊？你拢做上品人，我做下品人的，你就是永远袂想要进步嘛。所以你内心内底拢只是下品人的行为动作甲观念。你认为你我不要紧，我做下品人得啊！你拢做上品人，那有种种的嫉妒、埋怨、无明、嗔恨，这些众生啊，他会促使着你啊，六道不断在轮回。这个念头必须断。我要成为什么样的修行人？我要成为上品的修行人，就提升了。你自我期许的力量就跟着你想要成为上品的力量拉上来。就这样拉上来，再来，我应尽什么责任？我应尽之责。我现在要尽什么责任？有什么福德？每日拢甲咱讲，每天要6念法，摸摸头，念佛、念法、念僧，念戒、念经、念思、念天。没有再要我们去念一些6念以外的烦恼事、世间事，念佛的恩德，念我们修法的智慧，念僧，念我们的清净心，念戒，我们现在说的5戒、菩萨戒、比丘戒、具足戒当中。我就是你现在是什么身份，你要搞清楚。为什么叫念戒啊？念戒是在提醒你，你真是什么身份？你真是受五界菩萨界身份，你必须要五界菩萨界应有的责任。你真是在家的身份，你真是出家的身份，那这个念戒。我现在是个出家人，你讲这个话像出家人的话吗？就在念戒，出家人虽然是介尊贵，但必须要以足尊贵应该有的干言举止，迄个叫做清净心。在家人嘛有在家人应尽的这个责任，才被称为龙天护法。我们龙天护法在哪里？就在我们的心心相印，感应道交。念戒，所以在这句话，安尼讲，就是要互咱的正见思维清楚。我们就在调伏了。念戒，念施布施，布施什么？出家人，我们没什么好布施，我们就是勇法布施。
这个法是能够让对方或者让自己心开一解，了解怎么样做才是对的，这个就是布施法。这就是布施哦。布施不是像你讲你送我一块饼，我送你一块，我送你一杯茶。布施不是咧烧送物件，不是咧做交易。布施是将我所念佛、念法、念经、念戒的智慧来分享、来交流，就是布施。以法相会的布施。念天，有一说是念天的功德，念天的福报。我们的念天是在念我们的无常，每天都不是，要么白天，要么晚上，我们每天都被白天黑夜在吞噬着我们的生命，我们在快乐什么？我们离诵戒还有多少时间？我要念之在之的，我有没有把罪业忏悔清净呢？念天，不是念天顶的33天，天有啥好报？天佫较大好报嘛，我都报咱，迄嘛伊。念天是念我明天后天什么时候要诵戒？半月我有没有如法诵戒？半月，半个月，出家一定要上改嘛，自己要清楚。那么念天就是我有没有每天把我的内心的罪业烦恼洗出来，那叫做降服罪障的功夫，降服业障的功夫，从此提升。我应尽什么职责？就是这些责任六面法。那我们在家要念天啊，在家中怎么念天？在家中也有我们念天应尽之责啊。像我们受菩萨戒的，会常常去意念的6斋日、10斋日。我们会念，我今天应该到僧众、僧团里面应尽什么样的责任，做护持的动作。今天是什么日子？咱袂讲，你要去对咧，安尼护持，咱袂少一个，你袂甲我讲，我就歹势去。修行不是安尼，是迄个愿力、动力，让你向着佛法，向着有阳光的地方，找到你的智慧。今天接下来要跟各位谈的，就是这个安乐行的后面这一段，前面谈这么多。就是要让我们能够了解到菩萨安乐行的功夫，我们的期许，我们要成为上品人，我们要有我们应尽之责，这是极为重要的一项。好，我们再来看到课本，我们看到400节414条。414页，文殊师利菩萨是菩萨摩诃萨呢，于后末世法欲灭末法，欲入灭的时候呢，有成就是第3安乐者，就是法师。说是法师，无能扰乱，得好同学，共读诵是经。这好同学就是大家一起同参道友，对不对？你的善知识。菩萨跟菩萨就是同学，我们现在在座的都是同学，得好同学，得到坏同学就真麻烦了。所以你看到这个文殊师利菩萨呢，在末法时代，你只要愿意修菩萨法，没有人能够扰乱你，因为你心里清楚，纵然法末，纵然是末法时期，没有人肯用功，但是你也清楚我在做什么。末法根本影响不了你的修行，你不要因为末法好玩，这大家都一样。所以你看到、很多人就很容易找说谁就可以这样，我为什么不可以这样？他就可以懈怠，我为什么不能懈怠？
哎，他就可以放逸，我为什么不能放逸？哎，他就可以有特权，我为什么不能有特权？特权在哪里？修行人没什么特权，他只不过在应尽之责有没有把他应尽之责的责任老老实实的完成而已。一个不肯应尽之责，他并没有特权，他是在徇福报。修行人无啥物特权，修行人毋是一般世俗迄种想讲哇，啥物特权会当，伊就会当自由做啥物代志，无特权。你只不过是损失掉你自己的福报甲资粮啊！你若有认真在这个修行当中用功应尽之责，很落实的做好，你的福报是不断的在增长的，不断的在增长的。所以像这里提到哈，说是法师啊，无能恼乱，人家肯发心修大乘法。没有人能够恼乱的你，障碍了你，因为你有功夫降服你的业障，因为你连那个起恶念的心力都调伏了，你自然有功夫去降服你的业障，就是没有人能够恼乱你。好，再来，能够得好同学共读诵世经。我们现在在台湾，在我们大乘佛教的地区，我们可以共读《法华经》。离开了大乘佛教的修行原地啊，要共读《法华经》，恐怕很难。基本上没什么机会了，因为没有好同学嘛。好同学，大家我们今天现在在讲《法华经》，不可能现在你同时要讲法华经，又要同时讲小乘法怎么进行，不可能进行。但是得好同学共同读诵，就是共同发好心，与道业上成长。好，再来，亦得大众而来听诵。大家会怎么样？来共同听诵大乘教理。大乘教理，听理能持，听完之后又能够持就是什么？一持不忘，持就是像这个动作，持这个东西放在我的手心上，持就不会忘记了。佛法的意念在你的意识里面持，就是意念不忘，尽未来尽都不会消失。所以为什么说大乘菩萨的戒体啊，尽未来尽恒存，就持的意思，不会忘记的。不会忘记。再来，持以能诵，诵就是已经记住了。读是眼睛要看着字才能叫读，诵是你已经背起来了。你知道怎么样成为一个修行人，你知道自己成为怎么样的修行人，因为你已经能够在前半段的自我期许当中，你已经深入，然后你会要求自己成为上品人。佛法我们绝对不能是那种填鸭式的，今天你丢给我什么，我就吸收什么。我们不只是停留在这种填鸭式的，你丢什么我吸收什么。我们必须在这种成长的过程当中，然后将法的智慧辗转成为自己修行的力量。我们不是只有在吸收而已，要转成自己修行的力量，所以叫持而能诵。持而能诵，再来，持而能诵呢，诵以能说。你有经验啊，你就能够自然的把这个法呢分享给大家。你看这有过程的哦，这有次第的。我们在末法时代，能够修饰法，这个法大乘菩萨法，
我们得到好同学，没有人能够会障碍，无人哦，没有障碍的。怎么样的没有障碍？我能持，我一直不忘大乘菩萨的重要性，大乘菩萨行者的责任，持而能诵，诵而能说。进未来境不会迷失。所以大乘菩萨界的戒体，菩萨界的戒体为什么进未来境？恒持不变。你只要想起来，哎，一看到了就知道了。持诵，在我们的意念里面，在我们意识里面，这个记忆体一直是存在的。你要把它这样的诵出来，说法，分享，引导。就像登山，假如登山今天就知道了。我们在登山，这在高山，登山不像我们这样爬山1天2天就回来了，登山可能一次可能就好几天，整个月都有。那我们对山路不熟。那整个的登山团队里面就有一个向导，这向导会引导我们怎么走，怎么注意安全。能说就是你能够将你修行的体验分享给你的好同学，分享给你的同参道友，不会迷失。要持而能诵，诵而能说。这个所以说法为什么要有前面的体验？我们现在说法，我们不单单只是成为一个播放器他说什么就再重新播放一次而已。我们必须要提升成为它是有内涵的，整个法的修行体验转换成为你的功夫的说。所以那个说是有持而能诵，诵而能说的前半段的持诵功夫，所以经典教理要不要清楚？经典教理必当清楚、明白，不散乱，才能够说出一个道理来才能说出一个修行体验来不能说，怎么说？那同样的教理基础，同样的《法华经》，同样的《金刚经》，可是为什么说出来味道会不同？那说是有修行体验的说，而不是我把它记好了，让它说给你听。迄甲迄印度咧讲有共款，主人讲阿弥陀佛，嘛阿弥陀佛，主人若咧以后主人甲教，听咧哭着这个铁声，哭哭哭，叮叮叮，伊就阿弥陀佛，变成一个习惯动作，叮叮叮，阿弥陀佛。这有一天，咧主人吵，叮叮叮，阿弥陀佛，妈，哭腰啊，哭腰听好。我这段英文嘛学起来，他不会折法了。你这段叮叮叮，哭腰啊！我们学习佛法到最后，既然没有折法能力，没有办法去清楚明白的
责罚正见思维，那就是没有把这个说的道理落实了。所以这是必须是了解的。好，再来我们看。所以呢提到词而能诵，诵以能说，说以能书，书写，就书写的意思是什么？流传的意思，传承的意思。我们要把我们的智慧传承下来，语言讲完了就没了，能书传承的意思。你看佛陀入涅槃，我们大迦叶尊者第一时间就怎么样？集众阶级，不能因为人灭法灭啊。所以这个书写，我们把智慧，当然我们现在有好几种的书写方式哈。我们现在可以做影音档的，我们可以做文字档的。我们可以现在很多人做纪念馆的等之类，这些都是书写的意思，就是把那个精神传承下来。所以我们现在著作当然很多，但是我们希望是能够将大乘菩萨法的这种书写的传承的功夫啊，是落实的教育，它的传承重要。我记得在这边跟各位谈到了，要盖个庙3年5年。应该是可完成的啦哈，顶多若较困难的10年嘛起会好啦吼。咱咧高铁啊，过去才歹起，较歹建成，嘛是要完成起来。我们的雪山隧道，当时也很艰难的工程也被完成啦，有效的完成，只要有时间，应该都可以把它完成。可是要培育一个弘法的人才，人天师范，可能比盖个101大楼，可能比盖个水山隧道的工程都还胜过百千万倍。我不知道各位能不能去体会那种很艰难的地方。佛陀教育弟子也是如此。看得到了眼前的这种工程，盖个房子、盖个庙，这些有向上的完成并不难，传承的功夫才真难啊！百年树人，整个的过程，佛陀为什么一再的在要入涅槃前，一再的叮咛着比丘要发广大菩提心，传承。传承。如果不把这个大乘菩萨之精神的传承，一代一代的传承下来，你看这个人学习吧，现在有些人啊，有部分啊。我们在思维上就很容易自私起来了，自我的感觉，那种感觉，你对我好，我对你好，那种狭隘的心量，很难成为大乘菩萨行者哎。他绝对不是这个，你对我安怎，我对你安怎，啊，你来对我安尼，哎，太狭隘了。菩萨就是将像老母咧疼囝的心嘛，去疼一切众生，啊有无？那是一种传承。所以盖个工程，你按图施工没问题，不会差错的。可是教育人才。他绝对不是按图施工就可以完成的，有些可能还要按好啊，这世无袂好，后世佫无，后世佫继续教，
所以菩萨为虾米这世来后世过来，生生世世菩萨就一直来到这个世间，从来莫放弃过这个世间。菩萨毋是讲我这赶紧功课做一下，我就无代志做啊。菩萨毋是安尼，毋是这种想法。不是我今天把工程都做好了，没事了。菩萨逐工就做这代志通做。他不会说我今天工程做好了，没事了。那算什么菩萨？菩萨是什么？众生业尽了，我愿无穷。众生纵然业报全部都度尽了，我的愿力依然存在。华严经不就这么说吗？纵然众生可以度尽，众生能不能度尽？这很难的一个问题。众生纵然能度尽啊，我愿无尽啊。所以菩萨那种书写的那种传承的力量功夫啊，阮真较讲，真正甲学了甲大忌啊。但是咱是若要学了啊，学了爱有背，才能受用。我的菩萨是这样，我愿无穷，我的愿，他不会映入世间。好，再来。诵以能说，说以能书，落使人书，供养经卷，恭敬尊重赞叹。我们当然呢，你菩萨这样的一个奉献，一定会受到大家对他的恭敬跟赞叹。所以，你看祖师们在称赞佛的功德。天上天下无佛，那称赞阿弥陀佛身心圣。因为我们的很多的赞颂都是祖师们的赞叹来。下一段进入我们看。文殊师利菩萨摩萨于后末世，法欲灭时，未来世啊，法快灭啦。有持是法华经者。有修这个法的，《法华经》修什么？《法华经》的法，菩萨法。《法华经》就是一个菩萨法，布施、持戒、忍辱、精进、禅定、智慧。菩萨的忍辱功夫，我们常举最明显的例子，就是提婆达多跟世尊。提婆达多按一再甲世尊上来，世尊。在伊心目中，将来无任何嫉妒甲怨恨，还为他受尽。菩萨吧，菩萨就讲，这个冤受结重的啊，迄袂煞的啊。你会因为这个冤受结重的袂煞的吼，你永远成不了佛。唔免咧讲气话，讲我才不想做佛嘞，安尼我才敢咱穿啥物衫啊？就是这样啊。所以在末法时代，若有人持是法华经，就是法华经里面，你看那个菩萨们、如来、世尊怎么样修行，就是这些就教我们菩萨法。所以我们在第二品方便品里面，不是世尊对舍利弗说，叫大乘菩萨法吗？叫菩萨法，就是法。其实我们怎么样成为一个大乘菩萨的行者？好，再来，有持是法华经者。在家出家人中生大慈心，于非菩萨人中生大悲心。对有缘者，在家出家很多生大慈心，娱乐嘛。所以我们天天在一个道场用功，每天都是用法喜之乐。那个法乐，那一听闻到有佛法的声音，心中是安稳的。对一些对菩萨法或者非菩萨人，我们生大悲心，这大悲心就要拔其苦啊！就平常伊就是食牛吃，平常伊就是安尼修行，安尼颠颠倒倒，嘛袂甲放弃。为什么？不独伊的痛苦，
拔苦。所以你看那个菩萨啊，那悲心悲人，就这么一个公案啊。我记得在这个课堂上跟各位谈过，有老和尚啊，底下弟子门生很多，其中有一个很捣蛋的，常常犯错啊，常常让他的这个弟子们起烦恼啊。弟子就去跟师父反映啊，师父啊，你得爱公平啦，你一定要惩罚他啦，应该要怎么样啦？师父都听了，好了，知道了，可是还是没动作。没动作是没有动作是没有听弟子们的建议的动作，不是说他没有去教育这个捣蛋的这一位的动作。只是没有接受他们的建议的动作。弟子们，哇，师父你拢无听我的建议啦，好啦，我插你啊，我要走啊啦，我要甲你斗啊啦。师父甲讲，三门拢开开，做你行。你安尼？师父这样跟你讲，这老丈就跟他讲，他在我身边都这么样的愚痴，何况离开了我的视线，他如何做人啊？好，你们觉得对错是非你搞清楚，你离开山门，你不会造业，所以我放心让你离开。你看那个思维是这样哎，那个弟子才眼泪掉下来。哎呀，原来大悲心是这样来的。你想一想，那菩萨，那不忍众生苦的那种心。变差这麻烦一堆，何以要接受？何以他要接受？我想这菩萨的修行，我们多用个几年的功夫，去读诵一下这个《法华经》啊，去读诵一下《华严经》啊。尤其《法华经》啊，我想《法华经》还比较少。这个篇幅比较不多了哈，华严经篇幅就比较大了，80华严的篇幅比较大。人家就是谈一谈，人家思维一下，哦，菩萨的心放荡，心量。所以菩萨能起大悲心呢。你甲一个非亲非故，但是愿意将世间最珍贵、出世间最珍贵，就是解脱法。布施予伊，那个布施还要有善巧，还要圆融。咱要将咱除了上好的要推广给大家，咱这商品较好的商品，我们自己要先受用的。你自己都不受用，你说要把佛法传承给人家，哎呦，叫做屁股你早醒了哦，无影无迹哦。哦，福乐上好哦，福乐哦，我逐天快快乐乐，但是你的面逐天伊发到面，我每天都很快乐，上要相信，无人管你相信。所以你那个法喜之乐啊，那个法喜之乐啊，就是从不论在家出家，菩萨行者，我对他起慈悲心；有一些非菩萨行者，我对他起大悲心、安乐心。安乐心，好，再来。所以啊，那这里提到了，于非菩萨人中生大悲心。好，应作是念，不然应作是念应该这样的观想，这样的关照，如是之人，则为大师。为什么都要起大悲心？哎呦，也损失多了呀！哦，怎么样的大师呢？大师是失去的失啊，不是师父的师啊。有时候听了一台看迄个字吼，才会准吼，无真正误会哦。大师，失去的失啊，失去了什么？如来方便随意说法，不闻。所以尊弘本说了，他不肯听闻，不闻不知。不觉，不问，不信，当然就不解了。所以这其他哎，就是唔知嘛。可是甲一个唔知的，无了解佛法的人，介多咧
轻分计较，计到你欺负民、欺负亲，有需要吗？所以要起大悲心。对非菩萨行的人起大悲，因为他不曾听过有这么殊胜庄严之法。就大概10几年前，我曾经跟我们佛教以外的宗教做一个交流对话。那交流的对话过程当中，就关于谈到我们僧众的培养、教育。你们读书读多久啊？读书有读3年、4年、7年、10年。我常就问他。你们1学期学费多少啊？他们学费大概要4、5万块、5、6万块啊。我说我们读佛学全部免费呢，包吃包住的呢。我就做团里，谁干了这就要代志啊！哇，我们佛教培育僧众不就是这样吗？他很难去想象。又非盈利单位，又可以培育僧众，又不收学费。他说：“这个很难呢，他很难去想象。他为什么很难去想象？基本上他就是不曾踏过、接触过我们这样的一个领域，那就是不闻不问，那么就不知就不觉。”所以很难去想象，那就我们要办学 OK 啊，消费者付费嘛。你还要来听课，当然我来请师资，那费用你要花。佛教既然是，今天唔听课的，今天唔用讲啦，你只要听人讲，所有费用我做替咱承担。大慈悲心，想想。但是对话之后，他觉得这一点，他们一直觉得很难思维，就是怎么会有这样的工作哦？是的，所以我们去了解一下菩萨那种大悲心。好，我们先休息一下。